感谢这个老板过来给狗带的狗粮，和火腿肠。他听我说这个狗比较忠诚啊，他就过来给买的火腿肠，给买的狗粮。开点车。这个也是我们上班的老板啊，我也想和狗一样的忠诚他，能挣到更多的票子。来福见到主任了，哎呀，太感动了，真的。啊，今天要接他回家了，朋友们，今天要接来福回家了，待会儿要把他接回去啊。哎呀，你看，看到了没有，朋友们？你看他这个头上。